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是几个西美拍片的小块块。OK， 那今天就是来开箱了，难得开箱，一定要穿的隆重一点。OK， 那就请出我们今天要开箱的东西，就这样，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开箱的东西。哇塞，这个底带有点热一下。OK， 我看一下这个镜头如何。那这三个东西都是从拉扎达买过来的哈，有烧卡、脚架，还有一个麦克风。还有一个很死的问题就是，这三个是不同时间寄来的，结果我还要等那么久，所以呢，因为忍受不住那个期待感，所以这个我全部都开过了。OK， 所以我这个剪刀没有用，其实还是有用的，有一些东西有没有开的。那先看我们最小的，最小的烧卡。OK， 这个烧卡就是这样子哦。这个镜头好像有点太远了。就是这样啦，就是一个很普通的烧卡。要不要把这个三脚架放低一点啊 ？OK， 里面是一个透明的壳，然后里面装一些就是什么装一些，装一个烧卡。烧卡就是会让你的麦克风变比较好听的一个东西。OK， 里面有两个东西可以，一个插耳机，一个插麦克风洞了。OK， 里面还有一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纸，还有一个我记得有一个东西，这个就是可以来插电话的一个不知道什么东西。其实我跟我所拍影片的时候，会觉得我自己很不自然。我在拍影片的时候都在想，画面出来的时候啊是怎样的，我没有想我在干嘛。OK， 我要站起来一下。哎呦，我的睡衣开到了。这个就是那个电话前面的插头。然后后面就是 USB 插头，其实这个不是 USB 的，这个是 USB 的，然后插 USB 这样，就是这个不是 USB， 这是烧卡。哦，呀，大哥，这个是，哇，我要跳摔了。这个是 USB 的头，然后这个是 USB 的孔，可以这样插进去，然后后面有那个电话的孔可以插，然后这个就可以插电话了，然后这个就电话上面用这个麦克风了。哎呦，一个烧卡可以开这样久。接下来是麦克风的架子，也是开过的了，开。OK， 这个就是麦克风的架。其实我打算我有买过，我有打算买那种折叠式的脚架，可是太贵了，这种比较便宜。然后呢，我就可以架在桌子上，然后这个就是插麦克风的，就是一堆无关紧要的东西。
东西我要刚刚拿到的时候才比较兴奋，我现在已经拿到过很久了。就是拿到的时候是考试的时候，我也不能拍影片。这个上面有那个金色的东西可以穿那个夹子。就放人，哎呦，倒掉。然后里面还有一个套，两个海绵套。然后这个还没有开的，我现在先把它剪开了。有2个哦，我先剪开1个就够了。这个上面有那个可以让你比较好撕的东西，结果我还用剪刀剪。这个太小了，好像不能够跟我买的那个麦克风结合起来，好像不能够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就不要忘记帮我的影片点个赞。如果你想要持续用我的话，就